Audio. Hello， 我们要出国啊！啊，好快又要出国，天天都在飞啊！明天也是天天都在飞啊。明天也是哈，我还有我们的亚航大计划。OK， 那今天搭星宇航空是我们第一次搭星宇，很期待。对，人超多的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哇，大家都要出国过年，好吧？那我们就先排队，应该不会来不及啊。OK， 终于过安检。哦，今天人超级多，有种回到疫情前的感觉。真的就是大家都自由，对，大家都想出国，开始各种出国，各种跑。对啊，之前疫情期间出国的时候人超少，很快就通关，然后就很无聊。对，然后今天我们也是路上来机场路上就有塞车啊，所以今天时间相对赶一点，然后就没有办法去贵宾室了。然后我们现在就直接去登机口，走了。哦，终于要登机啦！很快呀。对啊，这边因为没有多少时间了，是我们过来的太慢了。好了，要登机了，走喽！谢谢，早安。好，过敏。OK， 谢谢。晚上登机门反向翻台，翻人数要发生。登机喽！这次搭的是左3右3，好，最不喜欢搭这种，因为我都搭中间啊。比较喜欢242，或者是再小一点22也好。座位真的看起来蛮好看的，质感不错。登机了，然后就是跟大家平常都知道嘛，对不对？一切都是一个香槟色，香槟金啊，蛮漂亮的。对，然后这个枕头其实比较小，比一般航空的小一点。对，但是材质还不错啊，椅子都还蛮好的。这个是豆沙皮，对吧？坐下去的话。还算蛮宽的，那其实脚的空间还蛮大的哦。不过我觉得主要是它这个位置，就是这个位置比较小，所以感觉脚的空间很大。大概是这样。开心吗？第一次搭星宇，开心哦。等一下。更期待等一下飞机餐。比较期待飞机餐，我好饿。就整体配色而言，我觉得是有一种比较高级的感觉啦，对，是有那种，就是可能颜色给人的一种感觉吧，金色就会觉得它好像比较高级一点，对啊，还不错。然后看看我们这一次是小飞机啊，这台不算大，它是 A321的新型的，算是比较小的。OK， 那这趟飞机有没有发现一个不一样？有，怎么不一样？空少特别多，我看得很开心。就是星宇航空呢是就是台湾这3大国际航空嘛，就是华航、长荣跟星宇。那星宇是空少比例，就是男生空服员比例最高的。哦，为什么？我也不知道，可能就是为了让女性顾客更养眼一点这样。
我不错，我看得蛮开心的。对啊，就是以前大多数就是都是空姐嘛，然后空少人数都非常非常的少。对，但是星宇的话呢，它就是男女比较平衡一点呐。对，然后刚刚地勤也看到也都是蛮多男生的。对，然后在机舱内，我们现在可以看到大概有三个空服员，全部都是男生。然后只有就是商务舱那边好像有一个就是女生，然后有一个座舱长是女生，大概是这样子，剩下都是男生，所以男生的比例比较高，不知道为什么。他在这边就有写你的座位号，就是这个是其他航空好像没有的。现在新的都是触控荧幕啊，但是它这边会有写座位号，对吧？然后语言种类非常多，这是真的蛮多的。我比较好奇这个哈喽跟这个你好的区别是，所以简体一定要哈喽吗？因为繁体简体的你好长一样。好哦，所以这个罗就可以看得出来，是不是？好吧，好吧，有道理。好，那我们，然后这个界面它多一个时间啦，而且它是这种有点质感，我觉得不错。有什么电影？电影，这是瓦力，这都好久好久以前的片了。就是经典老片。电影的部分呢，后来我们研究了一下，基本上新片呢，我感觉相对少了一些，但经典老片的部分，那是该有的都有。胶的这种，有没有？大家可以看到吗？这材质蛮特别的，但其实看起来这个耳机，老实说比长荣华航的感觉要廉价一点。是啊。这感觉，只是感觉比较廉价。但是它是一孔的哦，是这种比较好，就是你如果戴自己的耳机也可以用。对，它是一孔的，不像其他航空啊，就是你如果是长荣、华航，或者基本上大航空公司，就像外国航空也是一样，现在都是以前飞机是3孔的，后来就改成2孔的，你就没办法用自己的，你一定要带一个转接头。对，然后这种一孔的话，如果你有线的，你也可以用。我不知道它这个能不能连那个蓝牙，不然现在很多人耳机没有线，像我就是 AirPods 啊，对吧？可以等下研究一下。好吧，事实证明我们想多了，现在还没有蓝牙的功能。来了，红光是金属的，金属餐具。那今天我们吃的是红烧肉饭，一杯再来宇宙。来，放红烧肉饭。靠，这个看起来超赞的。有人我还没拍就已经直接开始给我吃了。然后这是我的可乐。星宇特调，一定要喝一下。来，一定要喝的。
酒的，对不对？当然酒很重吗？不会，不会。然后看刚刚他最后有加那个是姜汁汽水嘛？对，就汽水，然后就是下面苏打水，下面是那种乳酸菌的那种感觉，然后酸酸甜甜的。是好像刚刚看好像有琴酒，对不对？对，它是清酒精，清酒精。喝一口，喝一口。小朋友不要喝酒，我们还是喝可乐就好。金属的刀叉，因为之前航空就是空安问题，就是用金属的已经很少了，对吧？这是比较好的。然后通常我们以前有时候做商务舱会给你金属的，但做经济舱都是手感。对啊，我很少看到金属，是用金属的，不错。很有质感。哦，这个饭看起来也很赞，我刚刚吃过肉，超好吃。超好吃，是不是？看这。这大概是我吃过最好吃的飞机的经济舱汤，我会说甚至比我上次坐华航的商务还好吃。我比较好奇的是，一般如果坐就是飞机餐，你是可以再要一份的。你想要再吃一半？我不知道他这里能不能再要一份。我觉得有点这种可以耶，这真的可以耶，超好吃的。可以这样很不要脸的要一份试试看。哦，真的超好吃。它的烧肉呢就是真的是烧肉，它不是微波烧肉哦，只是有脆脆的，就是你平常自己烤肉的时候烤的那种口感。然后相对可惜一点点是，我觉得白饭有一点干，白饭的部分有一点干的。然后旁边的配菜啊什么，其实都蛮好吃的，真的很赞。这个是绝对是我这辈子搭过数百次飞机以来最好吃的飞机餐，比商务舱还好喝。除了商务舱偶尔吃到牛排不错以外，这个已经顶级了，这真的顶级了，超赞。这一趟搭乘星宇航空还有另外一个令惊奇的地方，那就是星宇航空的飞机上呢有免费的 WiFi 哦，就是你直接用手机连上它的 WiFi， 然后登录这样的一个页面以后呢，填入相应的基本资料，那就可以使用飞机上的网络喽。虽然呢，免费的部分只能让你发送文字讯息，就是你可以用 Line 或者是 Messenger 等等的跟家人朋友聊天，但是呢，不能够传送图片或者是影片，毕竟飞机上的网络速度还是有限的，但能够使用网络聊天已经很不错啦。下飞机啦！记得带球，拜拜。好了 ，OK， 那我们就下飞机了，到大阪了。终于第一次到大阪。好了，那刚才呢，就是我们开箱第一次搭星宇航空。哦，我觉得真的整体而言品质不错，很棒，对，东西好吃，只是有一些小地方没有那么好啦，比如说几个啦，第一个像它的耳机虽然它是一孔的，这一点不错，你可以接自己耳机，但是它配的耳机老实说有点差，我觉得它那个对耳朵那边的那个密封性其实蛮低的。
还有厕所，厕所我们没有拍，但是我有去上。其实我在想，可能是因为这个机型关系，它偏小，所以厕所空间特别的窄，你连转身都很难。是吗？这么小？很小。OK，好。然后另外的话呢，座椅的话，就是如果你坐正的时候、坐直的时候呢，你的大腿啊，其实膝盖就是。这叫做什么？这是膝盖后方啊，还有膝盖后方这边呢，其实是碰不到椅子的。那你坐正的时候呢，你就会觉得这样的感觉，腿部空间很大，很舒服。好，但是呢，我发现一个问题，就是当你比如说，尤其是坐像我刚才坐3个位置，就是左3右3嘛，我们坐中间的位置的时候，你要睡觉的时候，你是不是只能够就是往下坐一点，懒一点这样做？那当你往下坐懒一点的时候呢，你的屁股会快要掉下去，因为它的座椅比较短，对，所以这个就美中不足啦。对，见仁见智啊，我觉得就是有好有坏啦，对。那它有一好没2好嘛，因为它为了要保持那个就是脚部空间的大小，对不对？对，那还有就是桌子，桌板比较小，对。不过这个应该还好，因为就只是吃饭用。那但飞机餐真的是非常的好吃，无可挑剔。对，无可挑剔的。好，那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搭乘星宇航空，那大概就跟大家介绍到这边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我们就要进入大阪了。好，那希望大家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这部影片就先到这里咯。那记得帮我们订阅、按赞、分享，然后开启小铃铛，才不会错过最新的影片哦。那我们下部影片见，拜拜。